父母的爱是一种无私的奉献，如同一泓清泉，源源不断地滋润着孩子的心田。这种爱是一种深沉的情感，无条件的流淌，从未停歇。父母从孩子降生的那一刻起，就将他们的生命与幸福紧紧地联系在一起，他们将自己的时间、精力，甚至是梦想都倾注在孩子的成长之中。当孩子需要呵护时，他们守护在身边，当孩子遇到困难时，他们毫不犹豫地伸出援手。他们用自己的双肩为孩子扛起了生活的重压，从初学走路到追逐梦想，父母无微不至地照顾着孩子的每一个成长阶段。无论是白昼还是黑夜，他们都是永远的守护者，为孩子撑起了一片天空。父母的爱是在无声的细节中闪耀，他们可能舍不得吃好的，却舍得为孩子准备美味的食物，他们可能疲惫不堪，却依然鼓励着孩子追求梦想。他们无私的付出，从来不期待回报，只为了看到孩子的笑颜。在孩子需要的时候，父母总是毫不犹豫地站在孩子身后，像一个坚实的后盾。他们愿意为孩子的幸福而默默付出，愿意为孩子的未来而不懈奋斗。他们的爱是一种默契，是一种不言而喻的情感，让孩子深刻地体会到关爱的温暖。父母的爱是一种让人感激涕零的宝藏，他们无私的奉献是家庭的力量源泉，是孩子成长道路上的指引之星。无论时间怎样流转，父母的爱永远都是坚如磐石的情感，为孩子提供着无尽的温暖和力量。